泰国最高检察院日前承诺，会在30天内确定是否向法庭送审英拉索涉及的舞弊案件。泰国最高检察院监察官达公日前表示，泰最高检察院已成立专门委员会，负责对国家素贪伪送审的前总理英拉所涉及的大米碾压舞弊案件证据资料进行审核。 并会遵循章程规定，在30天内得出是否送审，或是需要当事人前来补充证词或资料。如果最高检察院确定素贪伪的调查结果充分，但仍需要补充部分证据，也会在向法庭送审之前责成素贪伪进行补充。